大家好，我是亮亮。这个故事的名字叫做《孝顺媳妇》。这是一个很久很久以前的事情了。有一个姑娘啊，爱上了邻村的一个小伙子，可这小伙子家庭却非常贫穷，姑娘家里也不富裕，就家境而言啊，算得上是门当户对吧。但是小伙子的父亲啊，在他很小的时候就去世了，他就靠着母亲给邻里乡亲缝补衣服，挣点小钱，把他养活成人的。那时候啊，缝补破旧衣服是没有什么缝纫机的，全靠着手工做。娘俩的日子一直过得是很寒酸的。小伙子长大成人之后啊，就上山打柴，贴补家用了。说起这对年轻人的婚恋啊，好像就是上帝特意安排一样。旧时候的姑娘成家之前啊，几乎是不准抛头露面的，所以啊，很少出门的。就在唯一一次走亲戚的归途中，却迷了路，恰好在这小伙子打柴的山林里。他来来回回好几趟，也没有走出山林，眼看天都快黑了，姑娘吓得哭了起来，哭声惊动了打柴的小伙子。他也正准备回家去，听见姑娘的哭声，小伙子就放下柴担子，去看个究竟。看见急哭了的姑娘，小伙子本能的保护欲为他解了围，把姑娘带回自己家里，母子俩如带上兵一般，倾其自家的最好食品。母亲对她嘘寒问暖，关心备至，让姑娘十分的感动。姑娘在这家里啊住了一宿，期间攀谈交流，让她对这母子俩有了一种亲近感。第二天，小伙子就把姑娘安全地送回家去。一路上啊，这一对年轻人彼此倾诉，相互之间产生了爱慕之情，也就私定了终身。这在旧时候是犯了大错的，违背了父母之命、媒妁之言的传统规矩。可爱情的力量往往是无法抗拒的，加之啊，小伙子是在姑娘困难的时候给予帮助了的。姑娘的家人虽然嫌弃她家贫穷，但碍于那份恩情，也就无奈地答应了。两个年轻人就在当年里简简单单地把婚结了。人常说啊，天有不测风云，人有旦夕祸福。新婚不久啊，小伙子因为在深山打柴时坠入深谷，不幸夭亡。母亲也是上了年纪的人了，因为常年给人缝补衣服，已经是把眼睛给累坏了。加上这样沉痛的打击，一段时间里啊，天天流泪，眼睛也给哭瞎了。姑娘啊，几度哭昏，想到这一次次的打击，几乎近于绝望，也想到一死了之，可想到孤苦伶仃的瞎婆婆，自己还得撑起这个家啊，这日子啊，还得熬着过。就这样，这个本来就很清苦的家庭，遭到如此重击，越来越难过。身为一个以农活为主的家庭里，没有男劳动力，那种日子可想而知啊。家里又有一个瞎婆婆需要照顾，所以到后来几乎是上顿饭吃了就没有下一顿，就是偶尔吃一顿，也都是野菜杂粮汤啊。有时候邻居请着姑娘给擀手工面，因为啊，她擀的手工面特别筋道，特别好吃，所以邻居经常会请她帮忙的。每次请她的时候，她都把手洗得干干净净的，
等把面擀好了，就举着双手回家去，把手上遗留的面渣清洗在自己的盆子里，然后积累起来，用这些沉淀给婆婆做点面糊糊吃。就这样啊，饱一顿饿一顿地打发着艰难的日子。突然有一天啊，天气阴沉沉的，雷声噼噼啪啪地响个不停。这姑娘心里想啊，可能是因为自己洗了手上的面给婆婆吃，这样不孝的行为触怒了天宫，所以天宫要重罚她。她颤颤巍巍地把手从窗子口伸出去，自言自语地对着天空说啊：“天老爷啊，我这么做也是没有办法的啦。我每一次给别人擀面的时候，我都是把手洗很多次，洗干净了的。我知道这样做是媳妇对婆婆的不孝不敬，可除了这样，我不能给她吃上一顿好饭啊。你实在要惩罚我，你就惩罚我这双手吧。他就闭上眼睛，等待天宫的惩罚。可过了一会儿啊，天气晴了，他感觉自己的双手沉甸甸的，于是睁开眼睛，发现他一只上边放了一块金子，另一只上边放了一块银子。从此啊，婆媳俩终于过上了衣食无忧的生活。孝顺媳妇这个故事啊，讲完了，拜拜。